新春好气象，连台演偶戏，半仙谢神恩，戏曲于观众。在今年的农历春节期间，林口竹林山寺的广场上曾经连着扮演三场古典布袋戏，热闹的演出吸引了附近城乡的居民都来欣赏这项传统的民族技艺，而人们也借此机会得以回味。在过去的年代里，民间表现喜庆欢愉的生活方式。哦，是演布袋戏啊，到处闹哄哄的，我还以为大拜拜嘞。哎，戏开演咯，你看由戏偶所扮演的陆星首先出场演一段跳加关，祝福观众加关进入，同时也代表大家叩请神明保佑今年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布袋戏不仅演给人看，也演给神看啊。对呀，在以前农业社会，老百姓经常在农闲的时候举行祭祀仪式，于是呢，一方面为了酬谢神明，另一方面为了慰劳自己，往往起来戏单子做表演。这种民族戏剧的表演形态可以分为两类，一类是由真人演出，另外一类呢则是由人操作各种类型的戏偶表演，叫做偶戏。民间风丹梦红气红的红树烟，哦，偶戏就是布袋戏，对不对？不对啦，偶戏有好几种呢，布袋戏只是其中的一种，它原本叫做掌灯戏，是源自我国闽西带的地方戏剧，后来随着泉州和漳州的移民渡海来到台湾，就演变成为具有独特风格的台湾布袋戏咯。在早期的农业社会里，布袋戏是和老百姓的日常生活结合在一起的，凡是庙会庆典五谷丰收的时候，只要有民间活动的地方就少不了它提供娱乐，同时呢也传递了教化。因为布袋戏多半是以孝忠孝孝的民间传说或是历史演绎作为故事题材，布袋戏以前很受欢迎啊，那现在为什么很少看到演布袋戏了嘞？因为时代和社会在几十年间发生很大的变化，可是传统民族技艺的表演形态却无法适应新的环境，于是就逐渐落寞啦。现代的人啊，比较喜欢惊喜或时髦的东西哦。不会啊，我就很喜欢看布袋戏耶，相信有许多小朋友还有兴趣学布袋戏嘞。嗯，你这主意不错。事实上啊，现在有许多学校就选择布袋戏作为课外教学的对象哦。这会儿一些学布袋戏的小朋友正在台上交成绩单呢。啊，这台上的布袋戏是由小朋友们操作戏偶演出的？对呀，到后台去看看吧。瞧瞧，这些偶戏新兵们，虽然学习的时间并不长，但是啊，个个自信满满，又说又演的，毫不怯场呢。而且他们演的真好哎，陈姐姐，学演布袋戏会不会很难呐？如果不难，我倒想试试。嗯，
说难不难，说简单也不简单。这样吧，我们实地的去看看布袋戏教学的情形，你再做打算吧。成功了啊啊啊啊，妙啊，哈哈哈哈哈。陈姐姐，小朋友们准备要扫地咯，瞧瞧他们正忙着架桌子堆椅子呢。哦，他们不是要打扫环境啦，而是利用桌子椅子来搭一座考演布袋戏的练习台。好喂，我们来得真巧，又有布袋戏可以看咯。想看戏啊，急不得啦，这群初学布袋戏的小朋友火候还不足，所以这会儿呢，他们先得跟着徐老师一样画葫芦的，学着笔画各种操演戏友的基本动作呢。我们现在练习跑步啊，木偶撑起来以后，然后大概斜的30度的那个角度啊，然后一上一下一上一下，然后自然脚就会一前一后，轻轻的一上一下一上一下，哎、欸，啊。不是一前一后，不是一前一后，身体要一上一下，一上一下，哎。嘿嘿，这哪是跑步啊？小心别把戏友给抖散了。哎，别笑我们嘛，不然你也拿个戏友跑跑看啊。对呀，这要自己动手做了才会发现难处哎。想要跑得快，还要跑得好，不太容易呢。因为两条腿会踢来踢去，一不注意就会绊倒了，所以要多多练习才能掌握诀窍哦。要走路开步的时候，把这个手打开，然后用食指跟中指握住木偶的外面这只脚的脚后跟啊，这样子开步。一，把这个脚抬起来以后要踩到地上，哎，踩到地上以后身体就往前，往前以后手指头收回来，再按住用食指跟大拇指按到里面这只脚的脚跟，抬起来，哎，抬到这边放着。我们练习做一次啊，好，一二三四，没有想到学跑步很痛快，学走路却挺累的。当然咯，走路要讲究姿态嘛。其实啊，这还只是入门呢。不过会走路了，再学如何摆脚踢脚就容易多了。踢的时候身体要这个要保持正，就好像我们跆拳道有没有，这个摆脚有没有，身体还要正啊，你不要身体往前倾啊，也不要往后，身体要正啊，这样子。好，摆脚会了以后再练习翻啊，要翻的时候哦，要把手指头收起来才比较灵活，你手指头不收起来的话会弄到衣服啊。一个脚踢腾身要起一翻身，帅啊。哼，会翻身算不得武艺高强了，如果能够翻跟斗那才帅得顶呱呱呢。好，刚刚会了以后就练翻滚，因为你这个这样转，你就手指头收起来以后，哎，就这样子啊。翻的时候手就收下来，等到木偶要下来之后才升上来接，
所以你们看就是这样子啊。哎呦，翻跟斗的动作练起来比较吃力耶。是你们差劲啊，想当年我的老祖宗孙悟空一个跟斗可以翻出18000里呢。哼，小皮又在说风凉话了，我啊只要这戏友翻不出我的手掌心就满意了。陈姐姐，瞧你比划的挺有模有样的耶。那可不，我只用一只手掌就可以演现各种角色了。哈，我也能啊，你让我试试。小皮，你是看着简单说来简单，其实啊布袋戏偶虽然分量轻巧很容易掌握，但是想要灵活的操作它，表演出各种角色的姿态、个性和举动还真不简单呢。我们还是多跟石老师学学吧。稍微点走路要这样子，斜斜切出来，出来以后，哦，要有气派。哎，好，挥袖的动作也要大一点。走路的步伐也要宽阔。有力。哦，走路的动作都要比纹身气派要大一点，脚要大一点，哎，也是一样。那小丑就不一样，小丑出来以后，啊，就要扭，因为小丑，我们台湾话说没是得行。哦，全身360根骨头就没有一根是停的，它就是一直动一直动。所以小丑走路就是要这样扭哈、哦，然后食指控制外面这只脚，哦，大拇指控制里面这只脚，这个三个手指的控制木偶的头部。哦，这个要扭头要怎么样的话都，哦，都是靠这个手指头来扭，哎，然后这样子，啊、哦。头脚要进去的话就可以转过来变成反掌，变成这样子，有没有跟脸的方向相反，哎，进来的时候就这样子，哎，进来，哦，就这样进来。哎呦，光是走路的样子每种角色还不同嘞，这样才能表现人生百态啊。所以布袋戏里的每一种角色都必须配合身份和场合来表演不同的身段、规矩和走向哦。啊，大伙儿操作戏偶的基本动作都练得很熟了哟。对呀、啊，我们对不同角色的举止动作也慢慢能掌握了。接下来呢，要学着连贯各个步骤的动作，也练比较完整而生动的形态喽。哎呀，那你的手可有的忙咯，陈姐姐你会不会紧张啊？当然会咯，所以啊先得观摩观摩徐老师在练习彩排上的表演咯。走啊走啊，想他到底想他到底，进来报消息进来报消息，报告报告，不报你啊不报你啊，青龙关的他嘛青龙关的他，四林归公大青龙关，四林归公大青龙关，李官我立，李官我立，安娘在这，安娘在这，准备攻打，准备攻打，我给你登来报啊，我给你登来报，走啊！你们准备四林归公大青龙关，李官我立，安娘在这，准备攻打，东门来了，来了！四林归的兵马高吗？高啊！有你们快快赶快过，给你。哎呦，不但要双手操作戏偶演戏，还要对每个角色说话耶，声调和语气又不同，真是手忙口乱耶。对呀、啊、所以操作戏偶的演师可以说是布袋戏团中的灵魂人物呢。嘿嘿，我看小朋友们都很喜欢当演师哦，个个精神抖擞，不怕忙也不嫌累。哎，你最喜欢表演哪种角色啊？武打啦，打来打去，打来打去，又可以叫得很大声吗、啊？走啊！想看到你进来不小心，到了不？慢点，听到快，他妈，四十鬼公大，听到快，警方火力，安全。
肉，你的戏偶是个旦角耶，无论说话或动作都是扭扭捏捏的，你怎么导演他呀？我装声音要学我姐姐走路的样子。还是武打戏最有意思，对不对？翻跟斗啦，耍兵器啦，多好玩呐、啊！不过万一失手没接走，那怎么办呢？我会再来一遍呐、啊。如果演着演着突然忘了台词，又怎么应付呢？我会赶快拉拉同学的衣服，叫他帮我提下词。哈，最怕就是上了台却拿错戏偶表错情哦。哎，你有没有碰过这种糗事啊？我的导演呢？你听，这些小朋友胆子真大，都不怕穿帮哎。不是不怕穿帮，而是上了台只好将错就错啦。小皮，我们倒应该佩服他们有这种不慌不忙、沉着应对的态度哦。不过能不出状况当然最好啦，所以平时就要多下功夫了，不但要认真地向老师学习，自己还要反复练习呢。小朋友，布袋戏在以前是很吃香的，到了现在却在街市间没落了。还好有些学校很看重这项传统的民族技艺，于是布袋戏就在小朋友的认真学习下得到了薪火相传的机会了。现在呢，我们就来欣赏一段台北县新庄国小的小朋友现学现卖初次亮相的表演吧。这可是刚出炉的哦。我把李龙真气出，统领大军该向我虎豹之王吞六国，小灭雄兵大恩都。先学前场操演戏偶，再学后场敲击乐器。小皮，这些啊都是传统布袋戏所用的乐器哦。嗯，有笛子，有锣，有拔，还有鼓哎。嗯，这是单体鼓，这是通鼓，这是扁鼓。技术虽然不多，演奏起来啊，却也能表达出各种节奏和情绪哦。有了锣鼓配乐，布袋戏的戏味可就完全不同了。不仅后场的小演师们个个精神振奋，台上的戏偶好像也都鲜活起来咯。小朋友，学习掌中表演这种绝活虽然很辛苦，但是也能获得很多乐趣哦。而在台前看戏更是令人越看越有趣呢。
因为这些小小的戏偶却能表现出人生感叹和种种情节故事，真是太神奇了。好，有什么神奇的会表演猴子摆态才算神奇嘞？哎，这是你说的哦。好，我们这就回到林口竹林山寺的戏台前，去观赏一出猴模猴样的布袋戏吧。哎呦，这是我的老祖宗孙悟空嘛，瞧瞧他老人家又黑骑又耍棍的，多帅呀、啊、小皮，想不到吧，小小的戏偶在台上不仅会演戏，还能玩出许多花样呢。对耶，有好玩的我可不愿意错过。好吧，我决定拜新庄国小的小朋友为师，先学一出热闹戏斗老虎。又有一位生力军要加入学习布袋戏的行列咯。希望这种掌中表演的绝活儿能够在这些偶戏新兵的努力下永远传承下去。各位小朋友，也欢迎你们参加哦。我们下次再见吧。